今年美国国庆连续假期，因为疫情过后的报复性旅游心态，出游的人数几乎是恢复到疫情之前的水准。不过因为人力短缺，许多航班是被取消或是延误，各地的机场是乱成了一团。而由于烟火供应商受到了疫情还有乌俄战争的影响，今年许多城市将看不到国庆烟火秀。手拉着行李，背着背包，大批美国民众涌现机场。但就算手上有票，也不代表能搭上飞机，因为五天国庆连假，再加上防疫措施松绑，引发报复性出游潮。光是一号就有将近250万人通过机场安检站，比去年高出一倍。但面对疫情爆发以来最多的旅客需求，却因为人力短缺，各地航班被迫取消或延误。航班追踪网站 FlyAware 指出，美国一号取消587班次，超过6800次航班延误，二号则取消超过600班次，超过3300航班延误。美国航空已经宣布，6月到8月航班要大砍15%。原本应开心返乡或出游，却被迫滞留机场的民众很无奈。When I was going home this weekend to get home, I was flying with Delta and they canceled my flight as I'm boarding the plane.、And、this was my flight from yesterday, 7:55, and I can't even get home now. I don't know how I'm going to get home.过去两年来，航空业受疫情打击，为省成本，鼓励员工提前退休，数以万计员工已离职。分析指出，与疫情前相比，美国航空业人手减少了15%，其中尤其以缺机师最严重。航空交通大乱，许多民众就选择开车。Probably the option, probably driving, have a good experience and drive them to Florida because the price is too high.美国汽车协会 AAA 估计，这次国庆假期全美将有4790万人开车出游，几乎恢复到疫情前的水准。另外，受到疫情期间和俄乌战争导致供应链受到影响，包括亚利桑那州凤凰城和加州首府沙加缅度等全美许多城市都已取消国庆烟火秀。公视新闻王雅芳编译。